陈姓嫌犯在全身睡梦中被砍死，凶嫌还是自己的前夫。女子在案发现场几度腿软，一旁被砍死男友的爸妈也无法相信感情问题竟然会闹出两死一伤。所有的起因都是他前妻造成的，那这附近其实他就是在观察地形，他应该计划很久了，他是预谋杀人。陈姓嫌犯携带枪支跟户外砍刀，恨意强烈。 在案发前，陈姓嫌犯就在脸书中密集发文，前几天更写下预谋日记。长篇日记提到，虽然怕死，但前妻的男友存在更令他生不如死，还说每天脑海里经历无数次的推敲模拟，排除想得到的变数，尽可能将失败率降到最低，目的就是要终结掉首号目标。首号目标就是指前妻的男友邱姓男子。 嫌犯在三个月前情绪崩溃，开始吃不下饭。他认为前妻在112年12月离婚前就跟好友邱姓男子有染。111年的4月，趁着邱姓男子参加绕境，带着水果刀袭击邱姓男子头皮、腹部、胸部有挫伤，手开放性伤口，当时以35万和解。陈姓嫌犯也因为不满前妻，曾对墙砸椅子，妻子申请家暴保护令。 陈姓嫌犯跟前妻有两个孩子，离婚后都是陈姓嫌犯的妈妈在照顾，解不开离婚之痛，也没人劝得了。陈姓嫌犯的亲友虽然都知道陈姓嫌犯一直说要杀人，但完全没想到是真的，结束自己跟前妻男友的生命。东森新闻吴欣梅在嘉义报道。